时间手路菜来看到咱台湾炒饭的当讲是上经典、上素常、上简单的料理，为着要找到上介好食、功夫上老的炒饭，农粮署特别办一个台湾炒饭王的比赛，其中台北业者用马氏炒饭摕到好食经典组的冠军。另外，台中业者发挥创意，把3杯鸡炒饭包入去包仔内底，实在真有创意，摕到上届时行的冠军炒饭。掌握到了冠军宝座。 为农粮署署长的手下，甲冠军奖杯收落来，看会出来心情足欢喜的。用真普通的食材肉丝，加上家己调的酱料，甲口感真好的台劲交好做伙炒，简单的好滋味，成功伫台湾炒饭王的比赛内底摕到冠军。其实也很简单呐，就是让人家吃起来不腻口，吃的一口接一口。甲3杯鸡炒饭包入去高赞台包仔皮内底，你的香味甲肉酱拢甲老调的。这粒包炒饭创意100分，嘛摕到创意潮流组的冠军。 因为创意嘛，如果大家都用炒饭的话，摆饰然后造型的话，终究还是炒饭。为了推广台湾美，农粮署办台湾炒饭王比赛，分作好食经典甲创意潮流2组，选手爱用有产销履历的米，配合地区特色的农产品来做料理。经过区域比赛初选，为225盘炒饭内底拼第一。这样的比赛之后，可以带动我们国人在 产销履历稻米上的消费，因为我们会把它商品化，至少每1年会增加1万公吨。好食经典组的冠军炒饭，可会当摕去卖场通路卖，互大家拢会当买到、食到，进一步来撒到国产的米料理。记者综合报道。